大熊猫有着相同的口味，它和水獭有着同样的价值。在医书当中，它是补中益气的药材，在厨师手里，它是营养丰富的食材，在服装业，它是上等的裘皮原料。本期农广天地为您介绍一个憨态可掬的小家伙——竹鼠。传播农业科技经营知识，大力培育新型职业农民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很高兴和您相遇农广天地。竹鼠是一种体型较大的啮齿类动物，因以竹子为主食而得名。在我国很早就有食用竹鼠的历史了，在《本草纲目》当中曾经这样记载道：竹鼠肉味甘平，无毒，补中益气，解毒。由此可见，竹鼠的食疗保健作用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今天我们就带您走进一家竹鼠养殖场，看一看竹鼠到底长什么样，去学习一下竹鼠该怎样养殖。在我国，竹鼠有三属四种，分别为小竹鼠、大竹鼠、中华竹鼠、银星竹鼠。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银星竹鼠的养殖技术。竹鼠皮毛细软，光泽油润，底绒厚，皮板厚薄适中，鞣质方便，毛基为灰色，是制球的上等原料。竹鼠喜欢吃竹根、竹节、竹叶、竹笋等植物，所以竹鼠肉质细腻精瘦，味道鲜美，富含钙、磷、维生素 E、 维生素 B 以及多种氨基酸，是一种营养价值高、低脂肪、低胆固醇的肉类食品。目前在我国的广西壮族自治区隆安县形成了比较大的养殖规模。据他们介绍，养殖竹鼠占地少，每平方米可以养一到两对，饲养一对竹鼠的工作量是饲养一头猪的十分之一，一个劳动力可饲养200对种鼠。竹鼠养殖成本低，经济效益好，商品竹鼠市场收购价比较高，收益可观，具有良好的养殖前景。听我说了这么多，您是不是已经等不及了呢？下面就让我们一起学一下竹鼠的养殖技术吧。竹鼠身体肥硕，呈椭圆形，成年竹鼠体长30厘米，体重一般为2.5到3千克。竹鼠小眼睛、小耳朵，憨态可掬，活泼动人，天生一副大板牙，随着年龄的增长变长变黄。竹鼠的四肢短小，爪子扁平，尾巴短粗结实。幼鼠的毛为灰色，成年竹鼠的为灰色或棕色。竹鼠天性怕热，不喜欢水，胆子小，容易受惊吓，讨厌阳光。竹鼠是夜行性动物，白天少吃贪睡，晚上活动觅食，因此竹鼠喜欢生活在阴暗、干燥、凉爽、干净的环境中。竹鼠的妊娠时间短，繁殖能力强，一年四季都可以繁殖。每只母鼠平均年产3窝幼鼠，每窝4到5个。人工饲养条件下，幼鼠成活率在90%以上。种鼠的使用期长，人工饲养的种鼠使用期为3年，
捕获的野生种鼠使用期可在5年以上。竹鼠在我国主要分布于中部、南部和东南部地区，如广东、广西、云南等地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要想养好竹鼠，需要给它们创造一个怎样的生长环境。竹鼠舍最好选在地势平坦、通风良好、坐北朝南、植物资源丰富的山地，这样能有效利用山地丰富的植物资源喂养竹鼠，减少成本投入。竹鼠舍主体采用空心砖搭建，鼠舍建成后长15米、宽4.5米、高2.5米。竹鼠舍的墙体要设有通风口，有利于舍内通风换气，保证舍内的空气清新。在竹鼠舍的地面上砌出3个高10厘米、宽10厘米、间距30厘米的水泥柱，留作搭建鼠池的地基。竹鼠的鼠池采用瓷砖建造，瓷砖建造的鼠池具有造价低、搭建简便、更换方便、容易清洗的特点，适合家庭小规模养殖。在建造鼠池前，首先对瓷砖进行加工，在距瓷砖左上角5厘米处斜切出一道3厘米长的切口，在右上角进行相同操作，用同样的方法加工出4块相同的瓷砖，然后在其中一块的下端开出一道长20厘米、高2厘米的巨型切口。加工完瓷砖，我们就可以着手搭建竹鼠的新家了。竹鼠的新家按面积大小分为2种，一种是饲养的成年鼠的小窝，另一种是群养幼鼠的大窝。今天我们示范搭建的是小窝。我们先拿出2块完整的未加工瓷砖，放在之前做好的水泥柱上做底，再把加工好的瓷砖夹在中间放好，顶部和其他瓷砖对齐，用铁丝穿过相邻瓷砖顶部的切口，拧紧，不要让瓷砖松动。同样的方法，把其他瓷砖绑结实，形成一个矩形。底部带有矩形切口的瓷砖放在外侧，作为清扫竹鼠排泄物的出口。为了方便管理，要在鼠池外侧写上编号。有了新家，咱们也该着手迎接新的房客了。第一批入住的就是种鼠。有经验的养殖人员告诉我们，种鼠一定要选择身体强健、性别特征明显、性情温顺的成年竹鼠，而且啊，刚刚挑选出来的种鼠最好分开饲养。种公鼠我们要从生长到1年半以上、体重达到1.5到2.5千克的鼠群中进行选择。品质优良的种公鼠身体强健、睾丸显露、温顺不好动。种母鼠要从生长到8个月以上、体重达到1到2千克的鼠群中进行选择。品质优良的母鼠乳头显露，排列均匀，采食能力强，性情温顺。第一次挑出来的种鼠要将公母分开饲养，每个鼠池里放2只竹鼠，等到适合交配的季节，再将公母鼠放在一起进行繁殖。竹鼠不喜欢饮水，
所以每天的饲料要用饱含水分、新鲜青嫩的植物进行饲喂。竹鼠饲喂的植物主要是竹子、甘蔗、香草。竹子是竹鼠最主要的食物，在山地饲养竹鼠的养殖户，每天可以到山上去砍伐新鲜的竹子来喂养竹鼠。要将竹子分割成小节，每节长度在15到20厘米。每天加工的竹子不要过多，能够竹鼠吃一天就好了。甘蔗水分多，含糖量高，对于不喜欢喝水的竹鼠来说是很好的补水食物。在这里一定要注意检查甘蔗是否发霉，要先砍去甘蔗发霉的部分，再将没发霉的甘蔗分割成小节，每节长度5到10厘米。香草饱含水分以及多种维生素，是竹鼠喜欢的食物。甘蔗不足时，可用香草代替来给竹鼠补水。每天砍来整株新鲜的香草，再将香草分割成小节，每节10到15厘米。竹鼠的饲喂时间一般选在中午。成年竹鼠的饲喂比较简单，每天每只喂竹子、甘蔗、香草各一节，就能够满足竹鼠一天所需要的营养。竹鼠生长的适宜温度在8到28摄氏度之间，温度过高，竹鼠焦躁不安，容易中暑死亡。温度过低，竹鼠生长缓慢，繁殖能力下降。在我国南方地区，平均温度比较高，遇到的都是温度过高的问题。因此，竹鼠舍温度过高时，我们可以通过向地面洒水增加鼠舍内湿度，打开电扇加速舍内通风的方式对竹鼠舍进行降温。竹鼠在进行初次交配的时候，使用的种公鼠要生长到1年以上，体重达到1.5千克以上。种母鼠生长到8个月以上，体重达到1.5千克以上，才能进行交配。竹鼠的繁殖是竹鼠饲养中最重要的环节。繁殖的工作做得好坏，直接影响到养殖场的经济效益。因此，在竹鼠繁殖期间，要更加认真仔细。竹鼠繁殖周期为80天左右，其中妊娠期45天，哺乳期35天。这期间要避开当地温度最高和最低的时候，最好选在春秋季节进行。在竹鼠交配前还要进行试配，保证竹鼠能够顺利的繁衍后代。所谓的适配呢，就是俗称的相亲了。过程很简单，就是把母鼠放在公鼠的窝里，看看它们是否能够和谐相处。如果相亲相爱，互相追随，那这小两口就可以开始他们新的新婚生活了。如果放进去后，两只竹鼠相互打架撕咬，这就说明它们不适合，不能进行繁殖，需要换另一只进去，继续进行适配。一直换到两只不打斗为止。适配完成后，两只竹鼠就可以喜结连理，繁育后代了。竹鼠的交配一般在夜间进行，交配持续时间很短，在1分钟左右。交配完成后，雄性竹鼠会在雌鼠的生殖器上留下类似于栓塞的胶状物。没有进行交配的母鼠阴道口敞开，没有栓塞物，养殖户可以根据有没有栓塞
判断主鼠是否已经交配。母鼠交配后，要每天观察母鼠的生长发育情况。发现母鼠的腹部明显变大时，这就说明母鼠成功受孕，进入了妊娠期。母鼠的妊娠期为45天。母鼠怀孕后，要将母鼠转移到其他的鼠池里面，进行单独饲养，防止公鼠将生下来的幼鼠咬死。母鼠在搬到新家前，还有一些准备工作要做。首先是对新的鼠池进行消毒，消毒采用火焰消毒法，将纸用夹子夹住，点燃后迅速放到鼠池里面，沿着鼠池内壁转动，利用火焰产生的高温杀灭鼠池中的细菌和其他主鼠残留的气息，给母鼠创造良好的繁殖环境。消毒完成后，清扫残留的灰烬。准备工作完成后，母鼠就可以搬到新家进行繁殖了。为了防止母鼠在怀孕期间受凉生病，要在新的鼠池内放一些干燥的稻草，留给母鼠自己做窝。在母鼠的妊娠期，饲喂时要加强母鼠日粮中的营养水平，保证母鼠在怀孕期间有充足营养补充，为以后生产幼鼠打好基础。因此，要在母鼠的日粮中加精料，饭半糠，将蒸熟的米饭和糠按照1:1的比例加清水均匀搅拌，直到米饭和糠充分混合，能够在手中攥成团不散，就可以给主鼠拿去喂食了。怀孕期母鼠每周喂2到3次，每次每只饲喂40到50克。主鼠每胎产幼鼠4到5个。母鼠产子前后对环境比较敏感，因此产子时要保持主鼠舍的安静，禁止生人进入，防止母鼠受惊把幼鼠咬死。母鼠产子后要对鼠池进行遮光，给母鼠创造良好的哺乳环境。母鼠产下幼鼠后，需要及时对母鼠进行护理，将奶粉和葡萄糖按照1:1比例进行混合，用温水冲开，给母鼠饮用，连续喂2到3天，每次每只喂3到4勺就可以了。这样能保证母鼠产后有充足的营养，快速恢复体力，度过虚弱期。主鼠的幼年期为2个阶段，其中出生后到第35天为哺乳期，从第36天到第120天是幼年期。这两个时期的管理工作各有侧重，我们来了解一下。刚生下来的小主鼠身体呈粉红色，吃到奶水3天后长出灰色的毛，变成浅灰色。幼鼠出生7天后睁开眼睛，出生20天后消化系统逐渐发育完善，就可以和母鼠一起饲喂饭半糠，让小主鼠开始慢慢适应吃饲料，这样能缩短母鼠的哺乳时间，有利于幼鼠断奶，促进幼鼠的生长发育。幼鼠哺乳35天后就可以进行断奶了。幼鼠断奶要将幼鼠和母鼠分离，把幼鼠转移到群养池中进行群养。断奶后的母鼠继续单独饲养10到15天，让母鼠得到恢复。当母鼠的体重恢复到产前的体重，或者长到1.5千克以上时，就可以将母鼠放回种公鼠的窝里，等待下次交配。
幼鼠群养时要将公母分开，防止幼鼠在发育不成熟时进行交配。幼鼠在群养时间牙齿发育不成熟，饲喂时主要采用甘蔗、香草、饭半糠等比较软的食物，避免伤到幼鼠牙齿。幼鼠每天饲喂甘蔗、香草各一节，饭半糠40到50克。幼鼠调节体温的能力差，适宜的生长温度在8到28摄氏度之间，温度过高或者过低都会影响幼鼠的生长发育。竹鼠的经年期是从第121天到第210天，这个时候的群养池已经放不下长大的竹鼠，需要再次对竹鼠进行分窝。分窝时同样要注意将公母分开饲养，每个鼠池里面放2只竹鼠。竹鼠到了青年期，牙齿已经发育成熟，同时也进入了快速生长的时期，这时可以饲喂比较硬的竹子和玉米粒。竹鼠在青年期每天喂2节竹子、1节甘蔗、1节香草和30到40克玉米粒。每天下午对竹鼠进行检查，看看竹鼠的吃食状况，查看竹鼠的生长发育情况，挑选出品质好的竹鼠，留作种鼠进行饲养。竹鼠是喜欢干净的动物，它们会自己打扫自己的家。但是，为了保证鼠池的整洁，我们需要定期清理鼠池，每周平均2到3次。清理时，先清理鼠池内部，将食物的残渣以及竹鼠的粪便清扫出来。所有的鼠池都清理好后，再统一清扫鼠池外的垃圾。虽然竹鼠的免疫力比较好，但是消毒工作必不可少，每15天消毒一次，将聚微酮碘和水按照说明书上的使用方法配置成消毒溶液，在竹鼠舍内进行喷洒消毒。竹鼠的自身免疫力很强，一般不需要打预防针，但是也要给它提供一个健康成长的环境，尽量不会发霉变质的饲料。鼠池要保持清洁、干燥、通风、冬暖夏凉，这样就可以达到预防的目的。我们从鼠群中挑选完种鼠后，剩下的竹鼠我们就可以催肥投放市场进行出售了。竹鼠主要通过增加精饲料、减少粗饲料配比进行催肥，催肥时每天每只喂40到50克的饭半糠、50到100克的玉米粒和1节竹子。当竹鼠生长到2.5千克时，我们就可以拿出去卖了。竹鼠好养，效益高，管理简单，麻烦少。如果您看了本期节目也开始喜欢这种浑身都是宝的小家伙，不妨养上一些，也许啊，你从此就开辟了一条新的致富之路。好，观众朋友，本期节目就是这些内容。如果想了解节目更多的信息，请您关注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官方微博和微信。感谢收看，再会。